这个水性杨花的女人，你又打我！我们走吧。啊！拍，拍拍拍，拍什么拍？滚！都给我滚！看不起我了是不是？刚刚不是挺威风吗？以前真不知道你还有打人的本事。陆明远呢？陆明远，这是什么地方？陆明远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陆明远，你别乱来啊！我想干什么啊？这都是你逼我的，要不是你毁了我，怎么可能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？陆明宇，你知道你这样做是犯法的吗？你这么做的后果就和季瑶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季瑶，我怎么可能跟季瑶那个蠢货一个下场？明宇，明宇，你别过来！现在是在给你机会啊！别过来，明宇，万一……我再给你机会，我们在一起好不好？陆明宇，我们一会儿好好说行吗？还要耍我？陆明宇。明宇。
盛婉仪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要么和我在一起，我们还可以再创建一个超级公司。要么，你就去死。陆明雪，如果结果是这样的话，我选择宁愿去死。陆明雨，婉仪，没事了，没事，婉仪，没事了。别走，不许走，不能走。等一下，飞姐。白日梦有些不经意，总让夜晚降临。手段拥挤，犹豫不定，数之不清多少情绪隐匿。在夕阳里回头，可我依然在那听。你的声音以爱之名划破天际，穿过风雨不远万里回到这里，告诉我也怀念曾经。Thank you.